的，看我不打烂你的脸！不自由，无敌死！周公子，晨跑啊！高小姐，我已经有心上人了，别再纠缠了，好不好？你点了就得吃。哎呀，你别以为你是女人，我就不打你啊！靠！你的，看我不打烂你的脸！不自由，无敌死！休想让我屈服在你的淫威之下！其实，人家平时不是这样子的啦。今天，就是有一点小小的失态。失态事小，失节事大。既然呢，大家都是读书人，可以用话讲清楚的事情，那我们就不必动拳头了，对吧？其实吧，我对嫁人这件事，早就不抱什么幻想了。我爹想让我嫁，那我就嫁，反正都不喜欢，嫁谁不一样。切，真随便。可是这人是比出来的，谁吃过仙桃又想去吃烂杏呢？这倒是。对呀，你看，咱俩还是有共同语言的吧？你说说你，结了壶银子都不要，人就跑了。有没有想过我麻将的感受啊？我没想结啊，我就跟那矮子碰了一下，他们就推牌，谁他妈考虑过我的感受了？想法不重要，行动才重要。你把人推倒了，你就得负责。你我什么我？咱们都已经拜堂了，以后你得说咱们。咱们昨晚扛回来那姑娘，这真是你？哎呦，这女子嫁人之后吧，她的那个性情会有那么一点点小小的变化。咱们都是一家人了，我得跟你说清楚啊。我平时卸完妆之后，可没有现在这么好看。好，那我也跟你掏掏心窝子。其实我吧，是天上的星宿下凡，我们天上有纪律，绝不可以和凡人谈情说爱，结婚更是触犯了天条。我好好跟你谈心，你跟我这编故事是吗？还来自星星的你，你非跟我看看！